有关今日高南公路沿线涌塞情形，经了解是近日连日大雨，土方业者利用今日天气放晴，派遣数辆大型车前往载运，致高南公路车流涌塞。本分局获报后立即调派线上各警网到场疏导，并与厂商积极横向联系，引导车辆从厂区其他路口进入，另告知日后如有大型工程施作，请提前与警方联系，协助调派警力实施交通疏导，避免造成交通涌塞，